大家好，我叫了老姨，哎，我今年呢83岁了，哎，我为了就是健康长寿的多活几年，我那个一个是调节心态很主要，一个是学习养生的方法。心态调整，心态我感觉唱歌很好，我最爱唱的三个歌有有宽心谣、不白活一回、活出样的给自己看，完了越唱觉得活的心里也高兴。唱歌心态好了，但是还要把身体保养好，身体保养好不是上医院吃药，哎，就是能吃食疗的不吃中药，能吃中药的不去那个打滴流，哎，能打滴流的不做手术，所以上医院的方法那没有办法的时候才去，用食疗的方法养病最好。比方说现在天冷了，哎，咱们老年人吧肾都不好，晚上夜尿多，完了我给大伙儿介绍一个简单的方法。这个方法呢就是上药房，不要上那个外边小摊上买，那样的不标准，质量不好，最好上通云堂买。哎，甘草6克，酸榨片9克，枸杞子30克，大枣15个，这是一天的量。完了用砂锅和这铝锅煮好了，饭前喝一大碗，早饭前喝一大碗，晚饭后呢你如果夜尿不多的话呢，也喝一大碗，如果怕夜尿多你就喝一小碗也可以，就是早饭一回，晚饭后一回，这是一天的量，坚持半个月和一个月就把肾补好了，这比上医院好多了吧。